前在这家店当过服务员，因为偷笑被劝退，这次我选择用另一种方式回归。站起来，逆子！咋扮的美美的，出门上班啦！探店前准备的设备一般有，但今天参与拍摄的人员会比较多，一个拍我探店的摄像，一个拍我教大家探店的摄像，和一个看不懂我们三个人物之间关系的大哥。到店后找店长核对身份，就可以进店拍摄了。店长说店员们也经常配合出镜，经验非常丰富，演技绝对没问题。为了拍摄的画面丰富度，博主拍摄的菜品一般是由店内用特色菜品精心搭配好的。菜品上齐以后，博主就可以拍菜品的全景了。菜品下锅以后，博主就可以拍菜品的特写了。菜品煮熟以后，博主终于可以开动了。探店拍摄过程中有三大要素一定要拍到：一、菜品的画面要足够诱人；二、人物在吃的过程中要调动观众的食欲，真的好好吃这个；三、一些特色的吃法也会引起观众的好奇。八秒水毛肚，多一秒钟都不行。你们觉得这段诱不诱人？我不知道，但是这种已经有小孩馋哭了。而且今天我发现，暑假一到，大学生就开始在全国各地流窜。我居然遇到了以前在上戏当宿管的时候的学生。你怎么在成都啊？你们在大运会？采访一下，你们什么专业来参加大运会啊？墨西。拍摄了四个小时以后，终于拍完了探店需要的所有素材，就可以回家进行剪辑工作了。我在某某很想你这个句式啊，到底是谁发明的？当年的风已经吹到了世界各地了。店长说我也算老熟人了，怎么样也不能让我这次空手回去吧。但是我先说我不要那个什么满500减5块的代金券哈。你放心，那个东西没诚意。店长，你可真舍得呀。